舌头可疼了。不是我说你的，一天天你是越来越懒了。大包去挤了到现在连脸都不洗，牙有没有刷我不知道，饭也不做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晚上这饭我要是不做的话，还得饿一天。舌头疼。那舌头饼，我看吃饼你一点没少吃啊。什么时候你还吃尖椒？真好吃，驴肉啊，老公，好吃。舌头疼，少吃点。想多吃点，好的快。你站的时候就这样站出来了，就是一角饼了，再没了，听见没有？站了这么多呢，我吃的。你天天啥也不干，咋那么干？多吃点菜了吧，吃这个，吃这个。我想吃肉，这板肠少吃，对舌头不好。吃东西，我吃的多，我还干活干多呢。坚持。该说不说的。这个驴板肠，你看我尖椒真好吃，是吧？好吃了，我能不能小点口，小点口，小点口，行不行？就这一个热菜，啥也不是。我们吃肉吃菜呢，